马克思的北京之行面临考验，美国的图谋能得逞吗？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中国的周边国家之中，菲律宾几乎是最弱的一个，但又是美国遏制中国的关键一环。在阿基诺三世当政的时期，菲律宾在美国的鼓动下挑起了南海总裁案，给中国的战略安全环境造成了严重冲击，同时也让中国下定决心在南海展开了重新编辑地图的工作，兴建了几个大型的人造岛礁，从而奠定了在南海主权争端问题上的主动和优势的地位。杜特尔特当政时，菲律宾总统无访中国，发誓不去美国，中菲关系的发展迎来了黄金期。而到了马克思执政以后，菲律宾似乎要在中美之间走一条平衡的道路，一边加强了与美国的军事合作，一边计划与中国的经济上开展合作，试图两头获利。在此背景下，马克思确定了1月3日至5日的访华行程，这被认为是能否实践其所有人都是朋友的外交理念的关键之旅。马克思此行是上任以来的首次对非东盟国家进行的国事访问。他计划与中国之间展开的议题也很引人注目，一是双方签署14项双边合作协议，菲律宾希望中国能够帮助其发展经济；二是中菲将会直面南海争议问题，至少要在避免误判的问题上达成共识。这里面最敏感的又是中国与菲律宾联合开发南海油气资源项目的推进。因此，菲律宾总统马克思的访华之行，不仅美国关注，东盟关注，中国也非常重视。现在的问题是，马克思访华之行后，美国利用菲律宾遏制中国的图谋还能得逞吗？答案是机会不大。首先，中国并不指望菲律宾变成一个真正的亲华国家，只要菲律宾不主动挑起南海争端，避免成为美国的打手，那么马克思的所有人都是朋友就是成立的。中国将成为与菲律宾经济互惠的友好国家。马克思是一个相对务实的领导人，菲律宾在军事安全上主要靠美国。从双方军事合作的态势来看，美国正在强化其在菲律宾的军事存在，所以我们需要认清菲律宾是美国在东南亚最资深盟友这个现实，也要做好美国会极力破坏中菲关系的准备，并拿出对策。只要菲律宾能够保持对华沟通与合作，不节外生枝，这对我们维持南海和平稳定的大局而言就够了。其次，马克思为了达成提升执政民意支持率的目标，更可能采取与中国保持斗而不破，同时加强经贸合作的政策。西方媒体一直在炒作南海岛礁建设等敏感话题，菲律宾国内的亲美派势力也经常挑起这个话题。马克思有时候不得不对中国表达强硬，不过他很明白挑衅中国底线的后果，所以打嘴炮只是表面现象，斗而不破才是其真心。为了发展民生，马克思需要中国的支持。他上任后开始搞的改善基础设施的大项目，需要中国的资金和技术的支持。而中菲经贸关系的发展同样也非常重要。2021年，中菲两国的贸易额为383.4亿美元，约占菲律宾外贸总额的将近1/5。2022年的前11个月，中菲的贸易总额大幅度提升，已经达到了804亿美元。可以说，这个国家只要想发展，就离不开中国。我们有这个自信。最后，想在大国博弈之中实现对菲律宾的利益最大化，马克思可能会在最敏感的项目上与中国达成合作协议，包括双方共同开采南海油气资源项目。马克思必须顶着压力来满足中国的期望，这也是拿到中国支持的先决条件。菲律宾明白自己的军事实力，因此在安全问题上必须与中国保持沟通。一旦被误导，出现误判，菲律宾将会受到巨大冲击。你也可以理解为，马克思必须为中菲关系的走向建立好护栏，并尽量摆脱美国的干扰因素。总体而言，在中美之间走平衡路线的小马克思，既然能在1月份访问北京，那么说明他有外交智慧，不被美国玩弄于股掌之上。我们并不期待菲律宾会全面倒向中国，只要让美国破坏南海和平稳定的图谋无法得逞，这就够了。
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